大家好，我是刁松，我今天为大家总解这一题。题目上面看到23/17减掉括号13/5减掉23/6。我们因为这一题有括号，我们可以先把括号拆掉的话，我们要把括号拆掉的话，我们这边有个减，减必须分配到括号里面去，所以这个减分配到13/5的话，就是减掉13/5。然后这个减分配到这个减的话，就会负负会变成得正，所以就加上23/6。我们知道加法有结合律，还有，所以我们可以先把23/17还有23/6先算，因为它们分母相同，就会变成括号。23/17加上23/6减掉13/5，这两数相加会等于1，然后我们把后面的减掉13/5照抄，答案就是13/5。